你只要把袋子打开。台湾每年大约发生2万名病患抵达医院前已经停止心跳，为了抢救突发性心脏病停止病患的生命，立院在2012年12月25号三读通过紧急医疗救护法修正案，鼓励民众在公共场所可以使用 AED 仪器进行救护。而 AED 是一部轻巧可稀释操作简单的体外心脏除颤器，根据资料显示，若能在1分钟内立即进行以及及时电击，心跳恢复正常节律的成功率可达90%，而在5分钟内进行电击，成功率也有50%。它有分大人跟小朋友的模式。预设模式启动，打开上盖的袋子，取出。那基本上它会有一个中文的语音导引，那你就照它的步骤走。17号的上午，台东县政府在义文中心举行了一场捐赠仪式，由佛光山慈悲社会福利基金会捐赠2台 AED 自动体外除颤器，提供放置在公共场所，方便民众使用。这个地方，绝对是非常需要。那另外今天计划处也有人来，因为我们也准备把这个佛光山送给我们的另外一台，摆在我们的县民服务中心。县民服务中心那边也是每天都有很多民众去洽公的地方。其实这些设想都是为民众民众多的地方。当然，我们行政处租的那一台摆在县政府的大厅，一方面民众出入多，一方面我们公务员有时候也需要，工作压力太大的时候或者什么样状况的时候也是需要。所以其实我们在台中需要的还蛮多的。那不管怎么样，非常感谢佛光山这一次能够捐赠这2部 AED， 那我相信这个是又一次我们用最具体的行动来这个展现。所谓傻瓜，也就是呢，人人都能用，就像我们各位有没有以前用过傻瓜照相机？不用技巧，不用技术，你按照它的那个机器里面1、2、3、4的方法去做。马上就可以做救我，因为我们都知道生命是宝贵的，一刹那失去的那个黄金时代的拯救的时候，很快的生命就消失了。佛光山慈悲社会福利基金会捐赠的2台 AED， 其中一台将放置在县府县民服务中心，另一台装置在义文中心大厅，供紧急救护使用。有了这2台设备，对于民众出入公共场所时，能够待遇他人心脏不适的情形，能够发挥即刻救援的功效，在未送到医院前，能够掌握抢救生命的关键黄金5分钟。东台新闻温格台东市报道。